小友，我们老板也催着我赶紧去上班呢，这两天公司里也忙，咱妈这两天身体也不舒服，你在家一定要照顾好她，知道吗？行，我知道了，小飞。妈，妈，这两天我实在是不能在家里待着了，老板给我打好几个电话了，就让小友在家照顾你。行。你身体不舒服了，就让小友及时带你去医院。行，儿子，你去工作吧。好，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啊，行，你慢慢点。不要以为你身体不舒服啊，我就能惯着你。你照样得给我洗衣服，给我做饭，一天天的。妈，这几天这不舒服，你做吧。你妈歇歇。妈有心脏病，这又犯了。你有心脏病，你不舒服，就是你不伺候我的理由啊！我看你就想捣乱。我告诉你，门都没有啊！这两天伺候不好我一样收拾你。我管你有什么病呢？赶紧去把我那衣服给洗了。快点啊，快点呀，磨磨唧唧的。小辉啊，这两天也出差了，这个家就我说的算，我让这个死老婆干什么他就得干什么，要是不听我的，我连饭都不给他吃。快点啊，干个活磨磨唧唧的，麻利点啊，别锁到我心帘子了。抱的都是土啊，看不见啊，轻点啊！死老婆子，一点眼力劲都没有啊！这个家要你干什么呀？妈的身体这几天本来都不舒服，这小辉走的时候让你好好照顾我，你可好，还让我干这干那的。万一我这真的病倒了怎么办？病倒了正好啊！我告诉你，你快死的时候啊，死外边，别死在家里。去把那个碗刷过来，快点啊！整天半死不活的样子，看你就烦。儿媳妇，这样看，这妈这心脏病又犯了，这心跳的厉害，你得快，快带妈去看看吧。着什么急啊？没看见我化妆呢？哎呀，这个口红颜色真好看。儿媳妇，妈真的快不行了，你赶快带妈去看吧。等一下，我涂好这个口红啊，烦人。哎呀，这个颜色就是好看。哎呀，晕倒了，真是的，没看见化妆呢，晕倒也不会出时间。算了，看我今天心情不错，你打120。烦人。喂，120吗？妈，慢点。妈，你先坐这儿。小小，你让我怎么说你啊？咱妈心脏病都犯了，你还不带她去医院，还在那里化妆。刚才妈把所有事儿都告诉我了。你怎么当儿媳妇的？小辉啊，我也没有不带她去医院。你看，那我正化着妆呢，她晕倒，那我肯定是化妆要紧啊。化妆化什么妆啊？化妆，这么多年，自从你嫁到我们家，天天买化妆品，买这买那的，我都不说什么。这咱妈有病了，我让你帮忙看着点儿，你却这样对咱妈，你还有没有一点良心啊？小辉啊，那我不是给他打120了吗？你还好意思说你打120了？要不是我及时回来，咱妈还不知道什么样啊。你说说你，平时你是怎么对咱妈的？我都没说什么，我一直都惯着你。说自从咱们结了婚以后，我在外边拼命的挣钱，而你呢，你在家里不是要包就是要化妆品，这些我都可以给你。但是咱妈有病了，我让你在家看着点，你却这样对妈，真是太让我心寒了。行了，我也不想多跟你说什么了，像你这样的媳妇儿我也不要，你走吧。小辉啊，别呀、啊。
我以后不这样了，妈，对不起，小慧说的也有道理，我不应该那样对你，怎么能化妆不管你的死活呢？是儿媳妇不够格。我告诉你，今天说什么都没用，你立马从我家给我滚出去，我不能拿我妈的性命跟你开玩笑。小慧啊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啊。我绝对不会再给你一次机会，给我走。妈，这都怪我给你找了个这样的儿媳妇儿。妈，还好你这次没事，要是这次出点事儿，你说这可怎么办呀？妈，你放心，以后我工作我会多抽出点时间陪陪你的，会把你的心脏病给你做好的，早点给你做手术。妈，儿子，辛苦你了。妈，说什么呢？你把我养这么大，也该是时候我来回报你了。你放心，我以后给你找个孝顺的儿媳妇儿，这样的儿媳妇儿咱们坚决不要。妈，对不起。小慧，起开，起开。小慧，儿子，我告诉你们，这个家我这待够了，你瞅瞅穷呢，我在这个家有什么出息啊？咱们家里住工资这么低，我要去外面闯，我要挣大钱。小慧，你看你走了，让我跟妈怎么办啊？你们爱怎么办怎么办，反正跟我没关系。小辉，你在这老家，我也出去找份工作，我们慢慢变好，不行吗？找什么工作啊？这农村就是农村，一辈子都没大出息。如果不出去这个农村，这辈子都是个废人。小辉，我求你别走，行不行？给我滚开！小辉，小辉，我求求你别走，行不行？在家老爸老实找个工作也行啊，你跑那么远，我们怎么生活啊？你，我告诉你们。你们这两个废物，反正我是够了，这种日子我早就过够了，你给我滚开。小薇，你不能这样，我们不管啊。儿媳妇快起来，儿媳妇赶快起来吧。妈，你说小薇她就这么走了，以后我们怎么办？你看我这儿子也真是的，还嫌这个家穷，骨还不嫌家贫呢。儿媳妇，别生气，咱们俩好好过日子。儿媳妇，先回家。妈，饭做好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儿媳妇，你先坐呀，妈有话跟你说。什么话啊，妈？我看这个小辉，他走得那么坚决，他一连两年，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回来，你这样一直这样，也不是办法。我劝你，还是找个好人家嫁了吧。反正现在你们还没有孩子，你还是走吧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这个家我一定要守住啊！小辉走，那是他的事儿。我要是走了，留下你一个人怎么办啊？妈，改嫁这个事你还是不要说了，我是不会同意改嫁的。儿媳妇，这妈以后年纪越来越大，也不种什么用了，除了会拖累你，你这又何必呢？你年纪轻轻的，你再走一家对你也好。妈，我是不会离开你的，也不会离开这个家。即使小薇不在这个家，我也要把你照顾好，说好这个家。说什么走不走啊？妈，你一辈子都是我妈，我一辈子都是你儿媳妇儿，改嫁我是不会同意的。儿媳妇儿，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啊？行了，不说了，回去吃饭吧。走，妈。来，妈，喝点水。水我给你调好了，刚好。儿媳妇，这小辉都走了十年了，你还一如既往的照顾我，我这也年纪大了，也挣不到钱，还有病，除了拖累你还是拖累你，你挣的那些钱，
都给我治病也花个差不多了，妈劝你，你就是不听，你再找一家，起码你过得比现在强啊，你守着我这个老婆子。唉，妈，你说什么呢？小辉走了有10年了，唉，时间过得真快啊。妈，我说了，从我嫁进你们家门那一刻，我一辈子就是你的儿媳妇儿，我要照顾好你。我要是走了，这个家只剩你自己，你自己怎么办啊？还有改嫁这个事儿，就不要再提了，我是不会同意改嫁的。儿媳妇儿，妈劝了你好多次，你就是不听，你的脾气真是太犟了。你永远都是我儿媳妇儿。那个没良心的儿子，也不知道在外面过得怎么样了。行了，妈，对不起你啊。行了，妈，什么对不起对得起的呀？不要再说了，你赶快喝水吧。妈，慢点，今天太阳好，出来多晒会儿。是啊，今天天气真好。来坐。这几天妈也好多了。妈，只要你身体没什么事儿，我这心里面啊就踏实。别耽误你工作了。说什么呢？你要是身体不舒服，我去工作也没法安心工作呀。儿媳妇，人家亲闺女也只能像你这样了。一转眼10年过去了，想想10年前我因为赌气嫌弃家里穷，出去开始创业，这么多年也算是小有成就，在外面也买了房子，想想当时那时候真年轻啊。这次回去看看我妈还有我媳妇儿，她还在不在家里等着我，估计我媳妇儿也物是人非了。妈，一会儿我带你去城里面转转。行。妈，小小。小辉，你还真的回来了。妈，当年是我不懂事，一气之下出去了，10年都没能回来。妈。你知道我们是怎么过的吗？这小小，我劝他改嫁他都不走，都是他一直在照顾妈。你这个儿子，你给我滚！妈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小小，没想到这10年以来，你一直都守护着这个家，没曾离开过。谢谢你，谢谢你的陪伴。小小，是我对不起你们。当年我嫌弃家里穷，在家里没有本事，出去创业，这10年以来我也算是小有成就，可是我当年那样做是不对的，那么狠心的抛下你们，我真不争气。小慧，这10年你在外面过得还好吗？小小，这10年来我过得还好，你们在家怎么样？说说我也挺惭愧的，想想我当初做出的那种事儿，我真该死。儿子，你说说你一走就是10年，没有一点音信。妈有病的时候你在哪儿？这不是小小在照顾我，妈早就死了。妈，是我对不起你们。小慧啊，我是一个不孝之子。妈，是我的错，小小。我对不起你们。这么多年你不往家里面打一个电话。小辉啊，没事，你能够回来就行，这个家永远还是你的家。小小，妈，我再也不会让你们过这种苦日子了，我这次回来就是把你们接到城里的，我现在在城里赚了大钱，也该让你们享受享受了。这十年以来让你们受了不少苦，是我对不起你们，你们跟我走吧。小慧，大城市就不去了吧？
老家你待习惯了，去大城市我跟妈再给你添麻烦了。不会给我添麻烦的，我现在也该是弥补你们的时候了。行，我们一家人总算是团聚了。妈，对不起，走，我的车在那里停着呢，走。